你怎么喝这么多？你在哪儿喝的？我只喝了一点点。你都喝成这个样子了？没有，真的只喝了一点点，我没事儿。泽子，我先送你回去休息。不用，我司机在路上。走吧，你先起来，我先送你回去休息。你和谁一起喝的？啊！哎呦！你干嘛？我死没站稳，先送你。先送你吧。先送你。走。先送你。上车，小心点，注意头。我。你还能坐起来吗？你的头呀。今天喝多了。我其实好心疼你啊。你心疼我干嘛？因为你对我好啊。我对你好吗？平时不是你在照顾我吗？我好想娶你啊，侄女。我好想娶你。真的有一米七，吉莲，这么冷的天，你就穿一件，你冷不冷？还好呀，这个天气不冷。真不冷？不冷。真的不冷？你手这么冷，你这么冰，你手怎么这么冰？你怎么就穿这么少呀？你下次多穿一点。今天走吧。好了。啊，那我走了。走吧。等一下，今天。Yeah! Yeah!